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2月7日公视第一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啥物新闻重点。今仔过来增加5例境外病例，台大公卫专家讲，Omicron 病毒真高烧话，呼吁做2档预防针6个月后赶紧做第3档。昨有失联日讲去做疫苗，结果红掠起来，劳动部部长强调讲，昨个代志只是个案，绝对袂阁发生。台海的情势真紧张，美国白宫国安顾问苏利文表示，美国会用一切行动来保证中国袂拍台湾。新闻先来看咱过来，今仔日无本土案例，嘛无死亡的个案，也毋过5个带病入境的案例。另外，针对鼓励失联的移工出来做疫苗，指挥中心表示除了强调讲未通报、未处罚、未收费，嘛搁再强调讲嘛袂影响到后摆因来台湾。咱来听指挥中心伫下晡上届新的说明。境外移入的有5例，北侧的大厅、西侧的回廊跟东侧的回廊。那时间目前我们是规划到12月12号，所有只要你在台湾生活的每一个人都可以。1月1号开始，我们希望大家都可以完成2剂的，包括维持医疗量的、维持防疫量的，跟高接触风险的工作者，还有维持国家安全及社会机能正常运作的人员。第二个是矫正机关跟殡葬场所的工作人员，不通报、不查处、不收费。我们也加入了这个不管制的部分，参与这个安心接种，我们会把它列为未来列为不管制的对象，绝对没有这个需要先自行到案的这件事。移民署的同仁也会跟这些 NGO 团体一起来合作，或是第一线的医疗同仁。那来开立一个临时的这个身份的这个证号。再来看台大公卫学院分析 Omicron 这款病毒，指出讲上爱注意的是，这病毒真高危，病毒量嘛真悬，烧的方式嘛可能无啥共哦，有可能透过空气传播就会喂到病毒，嘛会增加突破性感染的几率。专家嘛呼吁讲，做2档预防针6个月后，爱个赶紧做第3档。台大公卫学院以香港疫情为例，一个为南非入境香港的查甫人，到防疫旅馆当中隔离确诊 Omicron， 过5天，旅馆对门为加拿大入境香港隔离的查甫人也确诊，2人房间都伫对面，吊监视器无接触，2人只有摕食物件时阵各自开门。台大公卫学院认为，这案例显示 Omicron 的传播力真强，无排除空气传播的可能。从新冠肺发展一直到 Omicron。我们一直刚开始都不太相信，对于空气接触的这件事情。但是随着这个新种病毒的演进，这么高的传播力 ，Omicron 的传播力强，它多重管道的这样的一个接触是不能够排除的。学者分析，目前已经知影 Omicron 病毒有26个变异点，在变异过程当中增加免疫逃脱。观察欧美最近疫情升悬，真侪拢是突破性感染。在南非疫苗注射率无普及的情形之下，传播速度更较惊人。南非当地因为确诊 Omicron 病毒的40岁以下转移率占68%，5岁以下囡仔有16%的高转移率。在一个打气比较低迷的疫苗做集中的施打，其实这样子的政策其实应该是对的啦。但如果又丢到太多的卖场跟散布到太多的地方可以施打，那就很有可能会跟之前那个莫德纳疫苗就弃打草。另外，台大公卫学院也提出建议，观察这2礼拜台湾境外移入确诊个案有61%是突破性感染，各有33%是无做疫苗就提阴性报告。呼吁在 Omicron 放开之际，边境应该有关规格，规范入境旅客做疫苗的基数甲时间，才有机会收治。记者综合报道。昨有失联的移工去做疫苗，结果红掠起来。劳动部部长柯明春甲移民署今仔日立法院强调讲，未通报、未调查、未处罚的原则。嘛，佮讲昨个代志只是个案，同款的代志绝对袂佮再发生。会不会再有下一个失联的移工被捕的这个状况呢？我想委员经过这个事件应该不会了哈。我想在这里也要特别说明政府的态度就是希望我们所有失联的移工都能够出来施打疫苗，保护自己。没有错。对，然后我们的原则就是不通报、不查处、不收费。
柯秉春搁再强调，政府的立场就是要鼓励所有移工拢尽量来注疫苗，嘛希望这个案袂唔通去影响到适龄移工注疫苗的意愿哦。昨因为注疫苗互抓起来移工，指挥中心嘛强调讲，这人已经互放出来，嘛袂有任何的处罚。咱再来关心讲，最近咱国内疫情转好，也毋过寒人又搁要开始流行肠仔病毒。今仔就立委甲民间团体就呼吁政府讲，应该赶紧修法通过有薪水的防疫照顾假，未来互所有需要停课的传染病，拢会当适用哦，来减轻家长的负担。给我有薪防疫照顾假。国内疫情虽然转好，不过冬天阁是肠仔病毒流行期。根据即卖规定，同一班学生一礼拜内有2个囡仔感染，都要停课7天。虽然目前家长应请家庭照顾假，不过天数不够。目前的防疫照顾假，政府并没有提供任何的现金补助去补贴请假期间的工作所得损失哈。那所以很多家长还会优先使用就是不扣薪的特休假。他正好是处在一个工作。非常需要工作，非常需要经济收入，但假很少，家里的负担又相对大的状况底下，配套措施一旦不够，他就是左支右绌，要么把自己假用光，要么就是得要损失他的经济收入。为因应疫情需求，国际上也无共款的做法。亲像挪威延长原本就薪水家庭照顾假，德国制定学校甲托育设施关起来期间，劳工应请6礼拜有薪水照顾假。瑞典甲纽西兰也补助或者是附家庭的劳工薪水补贴。民进党伫为建议参考国外做法，提出修法，将防疫照顾假明文入法，各补助防疫照顾津贴。以传染病防治法跟严重肺炎纾困条例这2个法条同时提出修法规范防疫照顾假明文入法。那希望呢能够借由固定的防灾跟防疫预算来补助防疫期间的照顾津贴。对立委建议立法制定有薪水防疫照顾假，劳动部表示，未来会由卫福部甲教育部整体性建议，劳动部也配合提供相关的意见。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台海情势真紧张，国防部长邱国正今仔表示，若使两岸真正战争，台湾四界拢会是战场，所以国军必须定定训练哦。立法院法制局上新的报告嘛指出，国军征兵募兵的问题，邱国正是讲哦，兵役延长毋是讲了就准算，会细心来评估哦。美国白宫国安顾问苏利文嘛表示讲，美国会用一切行动来保证中国袂拍台湾。最近台海情势严重，国防部长邱国正采白承认，北中南东拢有敌情，若两岸开战，台湾处处是战场，主动权伫对方，国军爱时时做训练。另外，不至于监察院高度观察军事训练役的役期是毋是延长。立法院法制局上新的报告指出，互役男老部队对战力提升依然是无够。那认为募兵制并满足兵役的时阵，爱严格思考征兵募兵的问题。邱国正表示，兵役延长不是伊讲就好，会审慎评估。声音都从民间出来的，我都在审慎评估，不会闻风起舞的。立法院促进海空战力提升特别预算案，国民党立委认为作业费将近9000万无合理，拍算删掉3000万。加上各族武器全部维修中科院建制，按过造价70亿的飞弹厂房进度延后，引起立委观察中科院的执行力。在2年前就提前启动超前部署，我们来做厂房的一个整建的准备，而不是说急就章，到现在厂房没有盖出来。我们定的时间点就是111年的6月。是最后的时间点，因为准备顺利接续112年的高峰期。中科院强调，今年已经完成飞弹厂房85%的进度，按算明年6月完工。针对两岸局势紧张，美国搁一摆展现支持台湾的力度。白宫国安顾问苏利文表示，美国会确保中国袂武力犯台。The United States is going to take every action that we can take from the point of view of both deterrence and diplomacy.To make sure that the Taiwan scenario you just described never happens. 另外，美国参众两院在年度国防授权法案当中达成共识，目的强化台美军事合作，建议美国国防部邀请台湾参加2022年环太平洋军演，也要协助台湾强化无对称防卫能力。记者综合报道。
台中市第2选区的立委补选有下资格候选人有5个，今仔早起抽口啊，民进党的参选人林静怡抽到4号，国民党的颜宽恒是抽到5号。该拆就拆，该做就做，但是也请不要转移焦点。现在接下来的问题应该是说，公保地的争议，公保地对人民的这样子的一个对人民的不公。政府应该要正视。我想整个选举就是去选择一个民众有机会、有民众有能力跟机会去选择一个他们认为相对比较好的候选人。那什么叫做相对比较好的候选人？就是候选人有责任把自己对于很多重要事情的主张说清楚。那他们整天在这边骂完米粉这样讲，就是在模糊焦点。我觉得这是低估了地方选民的智商。颜宽恒甲林静怡伫河北抽材料就开始扫街拜票。另外，台湾股票党的张景春是抽到1号，无党籍参选的林金莲抽到2号，林汉新是抽到3号哦。这届台中第2选区立委补选5个人参选哦，是非常竞争。明年的10月初9会投票。再来看，各项物件拢会起价哦。咱国内11月份消费者物价总指数的 CPI 年增率是2.84%哦，创8档10个月新高。经济部长王美花早起伫立法院表示讲，调降货物税甲关税是会当来稳定油价甲物价。针对餐饮业拢会起价哦，经济部嘛讲会密切来注意。物价直直起，民众消费的成本是哪来哪悬。11月份消费者物价总指数 CPI 年增率是2.84%，创下8年10个月以来新高，嘛是连续4个月超过2%通货膨胀的警戒线。早起经济部长王美花伫立法院经济委员会表示，顶一日政府已经启动调降大宗物资的关税，国内物价是比国际还较稳定。上个礼拜因为油价也趋缓了，又再降了，再继续降1.2块哈，那所以这样的话，对在接下来的12月份，我们觉得是会有帮助。那我们也看到国内的自己的农产品也稳定下来，所以国内相较国际来讲，其实是比较稳定的。就伫政府启动调降大宗物资关税进前，就未少餐饮业者小连续因为原物料甲人力成本压悬，宣布要起价。嘛，互11月份的消费者物价总指数内底食外口的费用年增率达到1.65%，创下2年半以来新高。针对这点，王美花讲会密切注意，必要的时阵会做轰炸，找出无应该起价煞起价这种无妥当的行为。嘛，希望水尾的业者若有空间会当回馈予消费者。也若行政院顶一日公开限制，军公告明年为1月初1开始调薪水4%。国营事业基层的员工，敢会比较军公告的人员调薪水，嘛受到关注。台糖的部分呢，它的雇员月薪是不到2万7，不是不到3万。好，那您是不是发挥影响力？确实我们这2天也去问那个人事总处的相关流程，那确实会要有一点时间。不过委员关心最基层，我想作为一个部长，我非常赞成基层的员工，我们用4%的这样的的起点哦来做考虑。王美花强调讲，支持台电、中油、台水甲台糖基层的员工调薪水，只要接受各公司经过董事会同意，就会当向经济部国营会提出调薪水的计划。记者综合报道。反内地公投结果，敢会影响到咱台湾甲美国的经贸关系？外交部长吴钊燮今仔去立法院报告的时强调讲，公投通过绝对是会有影响哦。也毋过国民党的立委是质疑讲，这款的讲法是会恐吓人民。美国国防部前印太事务助理的部长施瑞福嘛提出警告哦，讲公投结果会影响到台美贸易甲政治的关系。4大公投就特别投票，立法院邀请外交部、经济部这部会针对反内地公投结果有可能来因应作为来做报告。外交部长吴钊燮伊强调讲，假使公投若通过，绝对会对这个台美的经济和贸易来造成影响。批评讲有一寡人为着要来扭掉台湾，硬是要来反内地的公投。如果说我们强硬的去推这个公投的话，逻辑上是说不通的。这个后果是不是我们的国人要来共同承担？好，或者是说有些人为了拉住我们台湾而去死硬的去推这个公投。吴钊燮认为讲，
假使若无来接受国际标准，煞想讲要来硬来入去国际社会，即款路是行袂通的。表达讲对台美未来经贸发展，即款是退步的担忧。不而个国民党是批评讲，这是伫咧吓惊人民。没有吧？你在恐吓嘛？如果是一个科学的问题，你却把它拿来公投的话，这个叫做民粹，这个叫做反制。江启臣要求蔡政府伫咧进行开放内地即款的讲是无利益的交换，怎么又搁讲无法度来加入 CPTPP 签署 FTA 即款的是自相矛盾。美国前国防部印太事务助理部长谢瑞福，伊讲问到讲是要安怎来看待台湾反内地公投的时阵，伊讲即款的会来影响到台美贸易甲政治的关系。I do have concerns that it would impact not only the trade relationship but spill over into the overall political relationship, and we really don't need to be taking steps backward. 谢瑞福伊认为讲，当初蔡政府开放内地进口。来消除贸易障碍，假使讲这个政策若是要回到原状，台美的关系可能就会退步。强调讲，对台湾来讲，伫咧北京来施加压力愈来愈大的时阵，佫想讲要来孤立台湾，台湾袂想讲去做出互人孤立的决定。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海草打公投的发起人潘忠正，早起实连续参加2场的记者会，批评总统蔡英文讲第3天然气接收站无起伫海草打顶头，是咧讲白贼。也毋过，经济部长王美花嘛回应表示，3接确实无起伫海草打顶头，对生态影响嘛已经减少真侪咯。这是3接没有盖在藻礁上。伫海草打顶悬，临时占桥的铁架直接安尼插落。前日တင်愛海草打公投代表人潘忠正，甲國民黨立委李德維等人去時間嘅現場，批評總統講第3天然氣接收站無起伫海草打頂懸是咧講白賊。因若支持海草打公投正方嘅國民黨立委，早起是個召開記者會，批評蔡政府敢若會曉騙人甲硬拗，就是謊言洗腦，硬拗說沒有，不會影響人民的健康。沒有破壞藻礁。不過經濟部堅持講無起伫海草打頂懸，已經有閃開生態較豐富的所在。就是為了要保護潮間帶的藻礁，所以把它退到海上去，其實是影響最少的。這個臨時占橋的架材所在，敢是伫生態較無豐富的所在呢？တင်愛海草打公投代表人潘忠正指出，這也是有酸污海草伫生存，嘛有茶山多杯抗酸污。這有空曠的環境，形成真豐富的生態系，當然都要保護。不過提出第3天然氣接收站所對外口釋氣的前環保署副署長詹順貴強調講，永年寬屏的時陣，都要求愛閃開茶山多杯抗酸污，來減輕對環境的衝擊。這個方案才會當減輕空污，確保多元環境的價值。多孔隙環境呢，它是住着很多各種不同的小動物在裡面，不能說我們因為沒有看到藻礁藻類在這裡繼續造礁，就說它叫做岩石，就說它只是剩下礁石，不對。栈橋落墩的地方如果有會蓋到，會影響到台山周邊，或者離它靠近過近的話，其實就已經都調整過了。他們一直光訴求這個生態一點都不能少，其實這樣是實在是有一點那個極端的環保主義。公投雙邊的立場是各有論述，一邊是批評政府講白賊，另外一邊是強調有降低衝擊，都是希望會當得到民眾的支持。記者綜合報道。有民眾頂禮拜五經過台北市建成國中的附近，看到2個查某囡仔和一個查甫人起卡動手，這民眾趕緊報案，嘛一直對佇這嫌犯的後邊哦。也毋過後來，這民眾是批評講警察的態度太過消極，半點鐘後才來到現場。也毋過警方表示哦，因為嫌犯是四界耍，所以警方並無故意拖時間。2個查某人往那行，往那開講。頭前這穿紅外套的查甫人向前，佇人正濟街路共有其中一個人，被害者驚甲大聲叫，甚至脫困了後，對方依然一直賣垃圾櫃，想要攻擊。在現場的人報案了後，即期警方的處理態度消極。20-30分鐘之後，這個警方好不容易出現，那當然當時的嫌犯他已經消失在中山市場的裡面了。提出手機通話記錄，在現場的人表示，發生在73中道台北市建成國中附近，業區派出所離事發地點只要行2分鐘，不過靠互警察5通電話，將近半點鐘，一路對嫌犯一直甲消息無快。
才看到警方到场。伊个指控将所有的过程传去网络，说互警方施压，要求删文。是跟他沟通，希望他可以做修正或是撤，但是还是尊重他的意思，并没有对他有任何施压的形式。警方解释，因为嫌犯一直耍鱼，报案地点一直在变化，才造成时间差，无承认消极办案。强调伫迄一天暗时就抓到人。毋过被害女子表示，事后问办案的进度，原警煞爱伊家己去网络追踪。警方承认受无妥当的所在，会阁加强教育。记者综合报道。台大病院企业工会最近接到真侪员工投诉，讲病院要求护理师爱甲防疫津贴，佮关登去互病院哦。台大病院回应是表示讲，已经重新来提报，会当领津贴名单。另外，护理长管理有问题的部分，嘛会处理咯。提出去年1到3月份，护理长要求防疫津贴会馆的签名证据，还有5-6月纸本，清楚写员工3成。台大病院企业工会指控，去年就接到同事投诉，台大病院要求部分单位爱将防疫津贴分予清洁人员。今年佫表出，今年要求同事会馆互病房做公积金，而且数目有1万块。2次回捐的时候，他会是以共识的美名要求我们签自愿回捐的纸，若不签不捐就会被猎污说是叛徒，让主管难做人。护理部也说，因为是共识，所以管不到，无法介入。所以在这种压力底下，很多人选择签名跟回捐。另外，员工也反映，今年度申报的防疫津贴，并无要求基层员工签名，造成申报的金额甲实际申报数目无符合。工会呼吁，若院方无妥善处理津贴汇款，甲做出无透明行为，继续纵容主管滥权，会会将员工投诉证据向上级举报。今年度申报的防疫津贴并未要求基层员工签名，造成申报金额与实际工作的时数不符。工会认为呢，台大医院应该要落实防疫津贴的申报公开透明，对于相关的争议，也应该要启动第三方工会的监督。医方回应签名部分是去年卫福部的表格当中确实有要求，毋过今年无，只有要求护理长爱先甲同事人说明，所以并不是故意互员工无签名。护理长也要先尽各地义务。另外，有关会馆津贴的部分，病院已经重新提报，请领津贴的名册，然后护理长管理缺失也已经在评估处理当中。记者综合报道。真侪各中小的老师拢无想要兼做行政，全教总指出有一寡学校是用抽考啊，也是校长拜托，才找到有人愿意做。主管机关嘛，应该要好好面对这款的状况，想办法来解决。爱办活动、搞计划、准备评鉴，校园的行政工作真济。全教总讲，虽然无正式统计，毋过想要兼行政的老师恐惊无到一半，变若到休热，真济校长拢真烦恼。有一些这个相关的职务比较找不到人，例如说生教组长、总务组长的这样的职务，那最后都没有老师自愿担任，就是说校长可能从5月到8月不断的尝试各种方法说服、拜托，用尽各种手段，还是没有办法。那最后只好就是说剩下的老师，那就是这个组长职务，大家就是抽签。无人想要兼行政，就爱校内留考啊，或者是校长来拜托，甚至校务会议佮爱排班教轮。若无就是校长爱兼弄精，那佮继续安尼落去，校务恐惊是真歹发展。代理组长是没有办法去考主任的，那也就是说，我们在这个主任这边出现断层之后，我们就很难从主任当中再去找到好校长。全教总指出，政府2018年开始推动减少行政工作，不过地方确实拢无照做。全教总也呼吁讲，爱推动行政由专门的人来做，佮有无论做组长或者是主任，报酬拢爱统一。从第一等到这个低等的是可以差到接近2000块。我们认为说，同样担任主任、组长其实做的工作一样，应该要加几一致化。对于担任这个行政职多多少少有一些诱因因为牵连到军公教的台股和名额的编制，全教总认为讲，中央就要出来面对。时代力量的立委王婉如是要请教育部、上部来落实行政减量的工作，让主任甲组长因会当倒转来继续专心伫教学。记者综合报道。
台铁新买列车按算伫元旦假期加入营运哦。早起台铁嘛安排汽车对于台东车头发车开到新北市的树林。交通部长阁再是强调讲，一定会要求台铁爱保证新车的安全性，嘛爱善用伫北回花东线，互花东的民众会当坐新车。台铁新型的城际列车停伫台东车头，不少台东民众真好奇来试坐。这辆车感觉位较宽，不过东北民众也是希望能买到车票会更较好。但是多一点班次啊，让我们就是东部的，就是民众有多一点的选择。台铁表示，城际列车一日有12节车厢，运输能量会比普悠玛甲太鲁阁列车加出4成，也加100外个位。目前已经完成试运转，车顶的行控控制管理系统甲3合一紧急打档的系统，拢比过去的车种更加安全。按说下礼拜就会摕到营运安全许可证书。交通部长王国材强调，会爱代替做好列车安全管理，慢慢换新列车。车辆的改革今天算是一个很重要的时刻，也是一个全面汰换旧车的一个开始。采用先进的一个动力控制系统，还有这个 SIC 的这样的一个整流系统所以在整个加减速的性能比原来的车辆都还好。交通部长王国材要求台铁年底进前加入的3座城际列车，甲明年春节进前加入的5座列车，全部按投入北回甲花东线营运。不过要彻底解决花东民众买无票问题，可能要等花东铁路全面常规化才会改善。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澳洲药品管理局已经证实讲，主无共款牌子的疫苗产生的抗体会较济，因为 Omicron 伫澳洲已经有400外例病例，随着挪威疫情嘛阁压悬，所以又阁开始防疫管制咯。世界卫生组织是表示，虽然大家对 Omicron 阁无够了解，也毋过目前去准的疫苗应该是会当预防重症。圣诞节就要到啊，为着避免疫情影响过节计划，疫苗也是真重要的防疫工具。最新的研究发现讲，若有经过评估，主无共牌子会当得到更较好的免疫反应。澳洲药品管理局初时发声明，第一档注 AZ 或者是辉瑞 BNT， 9礼拜了后，第二档注莫德纳，产生的抗体会较悬，而且建议头前的2档甲追加的第3档会当注无共牌子。Starting with the Oxford AstraZeneca vaccine and then giving a different vaccine at the second dose seems to be the best way to generate a good T-cell response. And we found really good immune responses across the board, all of them in fact higher than the threshold set by Oxford AstraZeneca vaccine 2 doses. 因为新型变种病毒 Omicron 入侵澳洲，科学家除了真积极找出这个病毒的特征，嘛真注意目前核准的疫苗，敢有法度对抗 Omicron。世界卫生组织强调讲，目前的资料显示，有注过疫苗的病情无更较严重。另外，澳洲5岁至14岁囡仔感染率是上悬的。中国月25，澳洲药品管理局已经建议辉瑞 BNT 注射的范围扩大到5岁至11岁囡仔。While cases and deaths have more than doubled in the past 2 months, COVID-19 deaths have remained significantly below previous peaks. Thus, the mortality would have been far worse without vaccination. 55% of all people in Europe and Central Asia are fully vaccinated. 澳洲几个国家即马拄等新一波的疫情，过去这几个礼拜，瑞典确诊的人数加悬，挪威住院的人数增加，这两国拢伫初七重新启动防疫限制。挪威限制家庭接待人客爱10个人以下，餐厅酒吧停留的时间缩短。瑞典是搁一个要求爱保持社交距离，在大众运输工具都爱挂喙安。专家认为讲，目前 Delta 也是疫情的主流，若 Omicron 会造成什么款的影响，也唔知影。所以提悬注射率是真重要，强制注射应该会成做上尾手段。公司新闻林编译。再来看咱国内消息咯，台南的成功大学今仔早起甲高雄市政府来签约，要来进驻北5大楼，是半导体学院的高雄分院，要来培养相关的科技人才。高雄市长陈其迈甲成功大学的校长苏慧珍做伙献牌啊，宣布成功大学的半导体学院会伫高雄北5大楼设立分院。8号透早签约了后，未来会伫遮摕特别来搞的台积电，也是在地大厂及月光等15间厂商，培育高科技的人才。南台湾是所有台湾制造的命脉、制造的重镇。那在这个阶段的发展里面，更会辉映整个半导体产业上中下游很重要的关联。那由在地的这个特性来说，人才是所有的命脉，所以我们希望来的不仅仅是成功大学。
台湾的半导体产业排世界的前几名。这2档南部的高科、屏科加紧加步筹备设立，加上加工区的转型，嘛吸引真侪科技厂商来到南部。当今嘛进前就宣布会有世界级的大厂来到高科，虽然还未公布名单，但伊嘛表示紧拿。在半导体的这个制程，以及5G AIT 的应用服务，还有在材料等等这3大领域，我相信对衔接现有的我们的大学跟我们的产业界，这个可以说是最重要的一块拼图。成大半导体学院会伫高雄开半导体制定、智能甲影像制造等5大专业的课程，是亚湾第一间国家级科技研究的学院。加上已经启动的5G AIoT 办公室等，变做完整的研发环境，希望将人才留伫南部，互高雄台南变做台湾半导体的重镇。记者陈焕武、柯正俊高雄报道。再来看台北社岛开发案早起举行宽屏审议哦，支持甲反对的2派民众透早就伫市政府头前抗议。社岛自救会是要求市政府爱补助污水处理厂的宽屏甲湿地调查，赞成开发的民众是要求市政府爱加紧审查的速度。台北市环境影响评估审查委员会审查社岛的开发案，社岛自救会成员伫市政府对面的抗议，讲市府污水处理厂的宽屏绕高去，还有重要湿地查询嘛无完成保证。另外，无共意见的社岛居民权益促进会嘛去市府要求爱加速审查。伫警方的管制之下，双边是隔一条车路，表达家己的意见。开发派的遐议员啦、遐大叔啦、遐建商啦，他们的主张就是要拆我们的房子，我们的主张就是要保护我们的房子。土地又细温，户口数又增加，我们的土地没增加，所以将来越放越久是越困难。入去甲委员会现场，针对咱地查询保证的部分，台北市政府提出内政部会函的公文表示，社岛的开发拢伫咧计划内底咧施工。应该无影响重要的烂地，甲保育计划问题。所以开发范围是不在湿地，也不影响湿地。经过征询的结果也是没有湿地保育法第27条这种形式，因此把这些补充资料提供给委员来审议参考。开发单位在12月7号补充的书面资料纳入审查的考量，那就表示说你们的书件的品质的管理还是需要再加强。开发单位有些时候跟外界沟通还是要稍微再详尽一点。在针对补正的修订版本，同样也是在7天前在网站上公布之后进行审议。那这个也是每一次的修正，提供给居民一定的时间审议，也要让民众有一定的时间去对新的修正意见提出他们的陈述意见，这样才能够符合环评法。伫会场外口的环保人士认为讲，主席裁定烂地列入去评估是正确的方向。不过，台北市政府伫会议的前一天，才保证相关的资料是无符合规定，建议委员会应该爱延后审查的时间。记者综合报道。9日大地震了后，民众等22天哦。最近台中太平自强新村、甲雾峰华东新村的原住民永久处总算完工啊。有议员是认为讲，应该互全台中所有原住民拢有大入去的机会。也毋过，本地这2个村的原住民是认为安尼并无公平，今仔嘛出面抗议。800位原住民来到台中市议会广场，抗议到21地震了后，太平的自强新村、雾峰的华东新村永久处就要完工会当大，但是说互外界质疑讲，申请要大的名单一直在变，佫会当继承。受灾居民等这厝22栋啊，如今可能出现变数，决定出来保护权益。爸爸其实不能给孩子，这个叫什么叫做房屋啊？他的财产他走了，他不给他儿子，不给谁啊？这是一个慈济保护里面，我们备忘录里面都有签署。我们这只有在捍卫我们自己了。如果真的不行的话，我们再抗议一次嘛，只有这样而已啊，是不是？我们也要找答案呐、为什么不能入住啊？921地震了后，政府为着安置这寡有路无厝的原住民，台中市府向国有财产署税土地，由组织基金会出钱来起95户的永久厝，中央也补助4600多万来起公共设施。工程进前已经完工。有议员10月底即阵的时讲，既然叫做原民村，就应该互全台中3万多个原住民也同款有来大的机会。但是那个土地是借来的时候是用921赈灾条例借来的，
那么多的原住民住在公寓大厦，房子倒了以后，他就到现在还在租房子，他没有权利吗？难道他不可以参与抽签吗？下中市原民会表示讲，花东新村甲自强新村的永久厝，买大的资格拢是2017年有设户口，而且有实际住伫当地居民，名单到今拢无变。要大入去进前，会阁确认身份。这份名册都经过审查，并且以涉及实际居住及无自有住宅作为审查的要件。那我们在配住入住前，都还会再做一次资格的清查。台中市府强调讲，2个砖头的永久厝目前等咧验收，而且会申请使用执照。若是一切拢顺利，伫年底进前，民众就会当入去住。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云林县环保局要求农民唔通乌白烧稻草哦，嘛严格来处理。今年到今情况有改善咯。有专门咧回收稻草的业者就表示讲，因为袂当乌白烧，所以今年的回收量是增加真济哦。因为家这的稻草用来协助种植，咱做伙来了解。当起甲产地的稻草收集，捆做大捆的稻草因，即马伫云林地区万东稻仔当咧收成，因过真侪农民贪方便，就甲稻草放伫咧田里放回收，所造成空气污染。不过即马大部分的农民会甲稻草回收，互业者再利用。就人会厉害时，我就互因即若要爱就搞买，我就反正即起来要种菜啊，我无破产啊。当叫报，明年叫报啊。他们没办法。无早唔敢放回收嘛，有时候田里面有那个杂草嘛，我们稻草给它收掉的时候，它可以用那个也去转草车安尼啦。回收稻草业者表示，去年回收的稻草大约300公顷，今年增加1倍到600公顷。这个稻草回收的用途是铺菜园啊，或者是种香菇。环保局为着要防止农民伫田里烧稻草，今年要成立临时的巡查小组，要来进行稽查。今年特别成立了一个通报的电子赖群组，那邀请所有的县民朋友来加入。那目前这套系统已经有811位的县民来加入了。那通报的件数也达到了562件，我们依靠通报的一个件数查获已经有达到125件。环保局表示，伫咧空气品质不良期间，减少空气污染的影响。环保局针对着田里烧稻草的行为，会加强稽查。今年到目前为止，已经罚86件，烧稻草的情形比去年减少1成。因也呼吁农民甲稻草爱摕来回收，莫用烧的，才袂吃罚单。记者综合报道。屏东有一个种金银花的农民哦，又开一个休闲农场来互民众林捌一寡汉语药草。最近伊嘛开发出金银花的糖啊哦，讲食了对脑后是袂歹，嘛教游客 DIY 家己来做，咱做伙来看卖。规岛顶甲涂骹金银花甲臭草草，这拢是准备要摕去加工的纯天然原料。地产乡的金银花农黄燕，这几年打造金银花休闲农场，那互社区得到长寿村的美称，也拍拼创新，真会变巧，开发出将近20种的金银花相关产品。因为金银花在台湾，那尤其在屏东，算我们的面积种植是蛮大的。那左思右想要如何去把它推广，最后会朝2级加工，因为它是原植物嘛，要用植物嘛，不像一般的合成的东西，是没有这些比较没有植物的特性这样。伫金银花所有产品内底，其中炒较上热的就是金银花养生熬糖，纯食物提炼，内含金银花、臭草草、大柴根等中药草。无论是长时间讲话，也是脑无爽快，甘咧嘴里润喉回甘，虽有效果，真受到众人的欢迎。金花本来就是对人体就蛮好的一个作物嘛，它是天然抗生素，然后再加上其他的中草药。那我们园区是主攻是一个教育哦，那也会带这些 DIY 做手工皂、做火糖。除了食养生顾拿熬，黄燕讲金银花产品制作也真简单，社区中备一个学地晓，那游客到地游览，可会当体验 DIY 家己手工做，一兼二顾，互金银花毋那是食青的家私，也期待日后通变做地产理论村的在地特色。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台中当时农会成立咱全台湾唯一一个农会家己经营的果菜处理场，以15度以下低温来洗果子、消毒甲处理。最好的果子哦，一工有1500盒的量，来提供超级市场等等的业者。
甲内仔放去咧机器顶悬，免几分钟，果子皮都自动下好势啊！这是台中当时农会成立的果菜处理场，伫低温的环境用半自动化的方式采果子，要拍入水果现切的市场。从存货部分到出货部分，它整个产线都是保持在低温，这样子的话，它本身水果新鲜度是可以保持得很好的。现代社会家庭人数是愈来愈少，民众消费的习惯也改变。当时农会伫去年9月成立这个果菜的处理场，一天会当切1500盒的水果，供应给超市、饭店等等的业者。它本身水果自己就有酵素，然后再来就是抑菌的关系，就是我不要让微生物生长得太快，所以它必须要有温度的控管。那15度的原因是因为我们人在里面工作才不会受不了。透过低温处理、无细菌保存、包装的技术，市府农业局佮和当时农会合作，设立水果自动贩卖机来摒销路。除了提升当地市场竞争力，也要把高品质的现切果子送到消费者的面头前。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云林口乡的长照站哦，邀请专业老师教老大人使用手机、平板哦。老大人是拢学甲真认真哦，拍游戏嘛拍甲真欢喜。时代对着时代脚步也开始算白棒。云林口乡的长照站配合分管府推动的社区照顾关怀据点创新方案，带长辈来使用平板电脑，佮有耍游戏。阮含照有翕相吼，啊有画图，啊足好耍的，安尼嘿，啊大家啊足好过日嘞，安尼啦。阮的长辈讲因食到足侪岁啊，毋捌摸着电脑，所以嘛感觉讲足新奇的对。这摆课程也邀请专业的团队，甲长辈画图照，佮有蛤蟆，增加在地连结。了后用平板电脑甲画好的图变成立体的模样，老大人伫会细含家己画的图翕相，因拢感觉真趣味。用绘图的方式带入那个平板课程，那我们平板有一个 APP 是可以把这个图画的部分转成3D 的动画。那就是长辈的，我这次的话是让长辈画那个候鸟跟在地的像是文革的部分，然后就是有一个在地的连结。这样的课程呢，不但可以提升他们的学习能力，一方面可以训练他们的手眼协调，还能提升他们的自信心，让他们觉得说活到老学到老，袂感觉讲啊食老无路用啊。老大人上这的课也感觉学到真多，希望有机会再来接触相关的课程，让老龄的生活更加精彩。记者综合报道。来看高雄有一个37岁刘小姐，已经过6档的拍拼，总算有薪哦。也毋过伫有薪17个礼拜，双生啊其中一个无保调，后来病院赶紧帮伊动子宫颈的宽窄手术，互另外一个会当继续伫妈妈腹肚内底来成长哦。等到7个月大，才甲囡仔生落来。手抱3个月大的后生，高雄这位太太今年9月总算顺利把囡仔生落来，不过过程是真辛苦，伊甚至佫经历过子宫头的手术。就先把在阴道里面的 A 宝宝先取出，他很幸运的是，他宝宝自己的脐带是断在子宫内的，我们顺便把这个子宫颈做一个环扎术，然后让 B 宝宝就继续留在里面。双宝他第一个生产，然后第二个后来生产的时间最长是间隔152天嘛，但是我们几乎还没有超过，就是说他第一个因为是子宫颈闭锁不全，破水完之后，像我们这样一模一样的倒是没有。这位太太透过做气宫婴仔怀双生，煞伫咧有薪17礼拜时阵无细字落体，查某红婴仔不幸保无调。毋过伊的腹肚内底还佫有一个后生，甲医疗团队讨论了后，决定先紧急动手术。暂时将子宫头缩起来，让后生会当继续伫腹肚内底成长。尽量能够安胎，然后保住 B 宝宝。就是如果是要继续卧床安胎，我那时候也是想说，那我就做这个打算，就是如果能够安胎，就继续安到看是什么时候，就是可以顺产。这位太太表示，虽然后生的落尾也是提早出世，不过会当冻到7个月，已经真感恩。因为医疗团队捌表示，伫咧临床的经验当中，双生仔其中一个胎儿若生出来，另外一个嘛会对咧出来，就算无嘛会面临胎位感染，也是引发风险。其中双生仔第2个囡仔，若是要延后生产，医学上嘛无准则。这个手术会当成功，嘛互团队累积经验，未来佫会当帮助愈侪人。记者综合报道。
卫生福利部的统计，咱国内青少年自杀的死亡率已经连续20天，数字拢称悬哦。桃园市生命线办一个底片的比赛，望讲对青少年的角度来理解因痛苦的来源，嘛互外界会当对青少年来加一寡了解。影响青少年想袂开结束生命问题真严重的现象。桃园市生命线协会今年30周年举办爱生命底片的竞赛，推动青少年自杀的预防，隆重吸引60个团队来参加比赛。为参赛影片分析，青少年无快乐的因素，家庭关系问题是上侪。迄是家庭的支持和影响，对青少年来讲是占真大一部分。很希望能够透过青少年的方式来告诉我们青少年的烦恼，还有透过青少年告诉我们他们需要得到什么样的帮忙。另外，生命线协会嘛提醒，影片内底选择结束生命的方式，大部分是跳楼，这是一种真危险而且会致死死亡的方式。提醒校园都要注意楼顶尾的管控，预防青少年有这种危险的行为。嘛强调讲，自杀的防治是一个互相合作的概念，每一个人拢会当来斗相共，若会当及时来发现，结合相关的资源，来斗相共，就会当挽回一个宝贵的生命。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大陆国家公园的对路国道哦，是真受到欢迎爬山的路线，也毋过因为这个地势真悬哦，路阁真细条。最近管理处就员工家己翕一撮影片，用唱 rap 的方式来提醒游客要注意安全。挂乌人目镜穿制服，为着要宣导爬水路古道相关的注意事项，就旅居国家公园管理处特别编一条 hip hop 搁兼 rap 的歌曲，曝上网了后引起讨论。它比较活泼啊，对啊，而且它有重点，对啊，而且它可以抓住年轻人的那种视线。这个宣导影片的导演是伫太管处观光游客课内底一个80几年厝的查某囡仔，正在外交系毕业了后，伫太管处食头路4年，捌组过乐团。因为水路古道常在发生爬山的意外，所以用做影片来取代文字的广告。这部影片也是，其实是要宣导民众在登山的时候要注意的一些事情。我想说，那不然就用 rap 的方式试试看，这样民众可以一边用比较欢乐的方式，那又可以接收到我们的资讯。另外，这个影片的演员拢是在地德鲁区的族人，嘛是太管处的员工，真自然的表演方式，包括气话、摄影、后期制作、甲配角等等，敢若用1个月就完成。机关里面的人才非常的多，有音乐创作的才女，然后有会剪接的同事，然后有很爱演、很爱搞笑的同事，所以我们把它集合起来。我们陆陆续续后续还会用各种不同的方式来表演。太管处强调讲，真欢喜这个影片受到大家关注。不过上介重要的，要是要呼吁爬山的民众会当遵守相关的规定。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南市文化局甲国立台南艺术大学推出一个转动的声音2.0的计划，要帮助民众来修理一寡历史的录影带内底影像哦。推出到今嘛已经修理好100多支的录影带咯，望讲会当来保存真珍贵的影像资料。台南艺术大学工作人员细力把这个录影带拆开，详细检查内底敢有西瓜，唔加大意。因为这个录影带唔那是民众提供的，佫是已经20几年前的录影画面，非常的珍贵。上面的清除掉。时代演变，录影带渐渐无地吹。台南市文化局甲台南艺术大学合作，转动的声音2.0计划，征求台南在地影像，出动小只卡车驶入庄头，教民众安怎修理录影带。自计划推出以来，已经把100多地录影带修理好势。那我们因为整个媒材的改变，我们这些录影带保存不容易，或者已经没有办法放映了，很多民众就会把它丢弃，那实际上是非常可惜的。因为这些录影带里面可能是婚丧喜庆，或是家庭重要的记事，从民众生活史的角度来看，这些影带里面就会有我们早期生活的样态以及记录。其中上特别的，就是玉井一间幼稚园记录英国毕业典的状况，囡仔认真打扮，可当看到过去玉井旧家画面，一场热烈的游行，经过在地人记录，望乎玉井在地记忆重新搁活起来。其实又刚好可以了却我们十几年来的一个心愿哈，那让现在这些孩子也都长大了。我其实有一个心愿，一直很想说，让这群孩子。回头看看他们自己，我觉得那个都是我们的职业生涯里面一个非常美丽的回忆啊。台南市文化局讲，2024就是台南建成400年，不过真侪文书甲历史拢是官方的记录。
台南互人号做文化城市，更加应该去民间收集文化，建立完整的城市基地，这才是真正对个人、家族、城市真正有意义的代志。记者综合报道。屏东三大野王的祭典小琉球野王，顶礼拜五起过，不在小琉球的人是真多。虽然3年一考的东港小王船已经结束，也毋过有8档历史的东港小王船是国家级的无形文化资产哦。屏东县政府嘛，等去规划一个王船的博物馆，望讲甲屏东三大野王的文化来保存落来。伫屏东有3大王船祭典，就是东港小王船、南州野王、小琉球野王。有一寡无形文化资产，县长潘明安伫面册顶头宣布，要起一个王船博物馆，甲王船的文化保存落来。东港东龙宫新抽正考野王平安祭典，伫国历10月31日，阮已经供送阮的丰富大千岁回天庭交旨。县政府迄方面呢，有要起一间王船博物馆，伫个以后的转运站，所以这个王船博物馆要起有这个困难度，这是算一个艺术品，伫博物馆内底要供养互这民众去参观，这是真好的代志。县长潘明安伫面册表示，这王船博物馆按算起5层楼，外观会亲像王船同款，内底也会放一只甲王船平大只的王船模型，透过浸水式剧场，互民众感受到王船祭典的热烈。东龙宫潘董事长表示，因为王爷公大天巡守，这王船科技的祭典有一寡禁忌，一般民众是袂当出入。若准有王船博物馆，民众会当用上近的角度来了解到王船的文化。要去看王船，比如讲，阮科技的王船，这是有经过开空点眼过，所以较有一寡禁忌。但是咧，伫博物馆这王船咧，这是算一个艺术品，这啥物人拢会当去参观，会当了解阮在地的文化。这是王船的故乡，在地一个观光的地点。王船博物馆未来会起伫东港文化部已经核定啊，附近也有东港联合办公大楼、社福馆、转运站等等的设施会继续推动。到时准备看王船的民众就会当愈来愈利便。记者综合报道。下晡晡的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19度，上悬23度。中部地区上低19度，上悬25度。南部地区上低20度，上悬27度。东部地区上低19度，上悬24度。华岛地区上低16度，上悬22度。再来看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仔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